我2分钟吃了4块，太好吃了。Focus workstation 就是你在工作学习的时候，把你周围的视线全部挡住。哇，这里也太好看了！你看这里，我觉得最近我给他买的这个，包括这个桌子，我都超级的满意。哇，我们家后院有一只小鸟在搭窝哎，你看它在捡我们地上就是之前落的那种干的叶子。它已经在这搭了很久很久了，然后这应该是一只公鸟，因为有2只小鸟，搭窝的就是这只小鸟，另一只小鸟就是在旁边飞来飞去。你看它先观察一下周围的环境，然后再飞进去。啊，出来了！它一直在搭，它都先停一下。哎，但那只母鸟来了，你看这只母鸟的肚子好大好大了，应该是马上就要生小 baby 了，所以它们就在马不停蹄的在搭窝。它的这个窝真的是超级的隐蔽，就根本都想象不到是在这棵松树里面。我还是第一次看小鸟搭窝呢，就这么近距离的看。希望它们能顺利生产吧。Hello， 我刚剪了会儿视频，然后过一会儿呢，我打算先去遛个狗，遛完狗之后我就回来要做点甜品。明天下午吧要赶2个场，第一场是姐姐的同学的 birthday party， 所以我要带她去，然后回来之后呢是要去朋友家，有我们几家就有老大和老二，就是老二的年龄其实都是差不多大的，就是前后也就是差2-3个月这么大的，老大呢就是大概都跟姐姐差不多。那 birthday party 呢就只需要带礼物去就好了。那去朋友家，我是打算做一点甜点，因为之前我们聚会他们还蛮喜欢吃我做的甜点的。我这次呢是想做一个无蛋白司康，因为有小朋友对鸡蛋是过敏的，所以如果做带蛋的，那大家都能吃，他吃不了，我觉得就还蛮可怜的吧。妹妹在下面醒了，在那呜嗷呜嗷的喊。其实本身我应该在厨房跟大家说这一段的，但是就真的她太吵了，没有办法让她不说话，所以说我就在这个地方跟大家说一下，然后一会儿我就直接下去做了。Wondering if thousands of miles away the sky is just as blue. It's as if I'm stuck in yesterday when I'm thinking of you. Cause when you have your morning coffee, I'm turning out the lights so I could dream. And when you smile through the screen, I wish you could be with me. So I lay my head to rest when the sun is rising. I'll start a brand new day when the moon is shining. I long to be with you in all the places you have been. So today I am time traveling. Dun, dun, dun. Oh, today I am time traveling. And every time that you are closing your eyes, I will be beside you. And my heart will glide across the miles to fly right to you. Cause when I dive into the traffic, the echo of your This condo or hotel or something? I think ever so near. So I lay my head to rest when the sun is 题材上还撒了一些 sprinkle。 brand new day when the moon is shining. I long to be with you in all the places you have been. So today I am time traveling. So today 我们刚刚赶回来，现在要去第2场了。我把它们都冻起来，然后这样两个包装好，这样冻啃的话就会像吃冰淇淋一样。如果不想冻啃的，就可以拿微波炉稍微的缓一下就可以吃了。
做的这个年糕巨好吃，我回头跟他要了一下配方，我分享给你们。我真的忍不住啊，我2分钟吃了4块，太好吃了。Hello， 我最近在试用一款新的电动牙刷，就 Bixido 的这个美白电动牙刷。它的这个电动牙刷和我以往用到的那些电动牙刷不太一样的是，它有一个模式呢是美白模式，然后这个模式是可以发出一些蓝光的，就是这个模式，你看。从而会达到一个美白牙齿的效果。那它还带了一个这样的色卡，我在用这个牙刷之前，大概就是它2到3档之间的这个颜色，就牙齿的颜色，然后我用了应该有1个月的时间了吧。现在这个牙齿就已经这个2号这个档位是几乎一模一样了，所以我觉得它在美白方面还是达到一定的效果的。因为我平常不喝咖啡，不喝茶，所以我的牙齿相对来讲的话，没有那么多的这种茶渍啊或者咖啡渍在上面。所以如果你是一个比较喜欢喝咖啡或者是比较喜欢喝茶的人，那我觉得这个应该对你的效果会更加的明显，或者来得更加的快一点。然后我还很喜欢这一点，它的那个力道是非常非常温和的，甚至我一开始就因为我手里的电动牙刷的力道都还蛮强的，所以我一开始用它的时候还有一点点不适应，因为它太温和了。但确实用一段时间下来，我觉得牙龈是很舒服的，而且也不会再有一些什么牙龈出血的这样的问题。然后它还搭配了一个这样的牙膏，这牙膏其实也蛮好用的，也不会很刺激，也可以把牙刷得很干净的同时美白牙齿。这个也是品牌方寄来的，但我觉得真心还挺不错的，所以说我跟大家推荐一下。Hello 大家，我买了一个首饰收纳盒，是在这个地方，这边是我一会儿要收拾的首饰。最上面这个呢是可以这样打开，然后是这种可以搬起来分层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我之前呢是这样的一个首饰收纳盒，你看有好多好多层，这个已经很多很多年，你看我都已经把它用变形了。就是它里边打开是这个样子，我这层是放耳环，它都是这样大大的格子，然后这一层呢就是一些耳钉啊，包括项链，就常用的项链什么的。其实这个很好用，是当时我从淘宝上就是转运过来，还挺沉的。不过很长一段时间啊，就发现它有个问题，这个前面是我化妆的地方嘛，那这个地方呢会经常的放一些杂物啊，或者是一些什么小东西。你比如说我放一个口红啊，在这里立起来，我在想把这一格打开的话，你看它就会推到我前面放的这个东西，然后会推下来呀，或者是就是会挡到它，我这一格甚至都打不开。我这个里边还放了一些，你看这样的项链什么的，然后再加上你看我这一格，每一格里边我首饰太多了，我每一格里边都会放上好几对，每次找起来都会很费劲。包括你看我这里还有那里都有一些首饰都没有收纳起来，我感觉我现在的这个首饰收纳已经不够用了，所以我就买了一个这样的可以拆卸的，我觉得会更加方便一些吧。那个我也不会扔掉，我还是会把它放在那个地方，只不过我是打算把一些更常用的，就是最近更喜欢的放在这个里面。还是小的，你看这个还勉强能放得下，但是就已经卡在边儿了。但是这个你看，你只能斜着放。其实我还有一些墨镜，放不进来了。然后我先收成这个样子，我没有完全收完。这里边是放了一些项链呀、手链呀，包括这个是我最近最常戴的一些项链。还有这里边是一些耳环，这里是耳钉，然后最上面这一层是一些耳钉啊，简单的就收拾成这个样子。我没有收拾完，因为我马上要去练热瑜伽了，因为它是有特定的时间点的嘛，我一般会提前个5-6分钟到，所以我下去打算简单吃点东西，然后就去了。它那个馆子就你在练的时候是不允许拍照录视频的，不然的话我高低得给你们录一段。Hello， 我们今天来宜家逛一逛。
主要是为了来看他们这儿有一个儿童的升降桌，想来给姐姐，因为姐姐马上今年下半年就要上小学了嘛，想给她换一个像样点的书桌，她现在桌子太小了，我感觉好久没有来宜家了。不光看看桌子，顺便有一些收纳什么的，我们也稍微的看一下。嘿嘿，那个小桌子真可爱，你看那边那个小桌子，不能上，不让上。转过来我看看。好，我们去那边，你拿着吧。这个 idea 不错啊，你看上面可以挂他的画，就是他有好多的那种artwork 之类的，可以挂起来。上面把这个画卷挂在这上面，然后可以拽下来，直接在这里画画。哎，对 ，kids room， 我要给你看的那个不是跟这个很像，那个桌子跟这个很像，但这个不是升降的。你看它这儿有个挂钩，我在网上看到的是这个。这个就是它可以上下调节椅背，然后下面这个地方也可以调节，但是好像看到实物以后觉得也没有那么的溜到。对，它比较好的一点就是上面给你标了是多高，椅背上下也可以调节。这个下面就是有一个踩着的，那个刚才的那个就没有垫脚的。对，我在网上看到了这个桌子，包括其实我见过我朋友家有实物。我对这个桌子其实很长草，因为它你看这个地方是可以把它支起来，然后你写字啊、画画什么的可以在这儿。它又有个坡度，有一个旋转钮，就这个桌子也是升降的。然后而且我觉得它上面还带一些这样的收纳。还蛮好的，我们这里好像没有货，就很多地方都没有货啊。我看它新出了一款，我到现在还没有找到它的实物。其实我还是更喜欢这个，我觉得这个一体式的真的不错。我刚才问了，那个带旋转的升降的桌子没有展示出来。然后刚才我家娃试了一下，他还是更喜欢这个桌子。这个一会儿下去看看有没有货吧。这个也太好玩了，你看这个。全部都挡住了，然后里边是长这样，就你它叫 Focus Workstation， 就是你在工作学习的时候，把你周围的视线全部挡住，然后你就可以 focus on your work。哇，这里也太好看了，你看这里，你看，这是什么？他今天全程都很亢奋。把最后一个桌子给买到了，真的很幸运啊！这打道回府。我给姐姐搞了一个这样的小架子，其实这个不是给小孩的，这是就是大人用的。但是其实我装完了以后发现它很矮，你看它比窗台也就高了一点点，然后下面是带这样3个抽屉的，主要是收纳首饰的。哎，然后这里可以放什么它的小戒指啊什么的，下面还可以放一点大的东西。然后上面这里其实这些是放耳环呐、放项链，项链它有很多，但是它没有什么耳环。我是觉得这个地方可以把它的小夹子夹在这儿，它现在的就是那些首饰放到到处都是。这个是我从楼下刚刚拿上来的这一大堆，然后这里还有一些，它其实有一些类似这样的首饰收纳盒，但是它很少用，而且这个其实很小，它装不了多少东西。像这种小小的呢，它总是喜欢把它搬来搬去，拿着当玩具。还有像这种就是可以穿起来的，都很零散，所以我上网给它找了这样的一个架子。这个地方我觉得还可以放一些手链呀，包括它的发卡呀什么的都可以放在这儿。所以我就把它所有的首饰，不碰相机，不可以，相机不可以啊。
就把他所有的首饰啊什么的全部都归在他的房间里，因为现在放在楼下，妹妹现在有这种很强的行动能力了，就放在楼下的话，她就非常容易随手拿，然后就扔的到处都是。然后这个刚拼完，我觉得还不错。整个的质感也不错，高度很合适。我买了一个新的，就是放置碗盘的一个沥水架。我们家之前有一个沥水架在这里，我们家现在有一个沥水架，但这个沥水架已经很久了。当时是不是在宜家还是在哪个地方就随便买的？一个是已经很久很久了，然后它下面那个沥水的那个托盘，我觉得不是很科学吧。然后它下面那个水呢，经常会积在那儿流不出去。就会产生一些污垢啊在那儿，你上面都是放一些比较干净的盘子碗，下面就会比较脏，其实还是不太卫生的。所以我就在 Amazon 上又找了一个这个，而且那个我觉得沥水架，我觉得它有点小，也没有分区，所以盘子碗什么随便放几个就满了。不同形状的杯子碗什么放在一起，每次拿取的时候其实也不是很方便。买了一个这样子的，这个我还没有组装起来，但是它有一个好处就是，你看它原先是一个这样子的，它本身就是一个这种一体式的，下面这个盘子不像我家现在的这个上面和下面那个托盘是分开的，就容易移位。然后这个它下面这里还可以抽出来。抽出来这样放之后呢，可以立起来，挂一些碗呀、倒置什么的，就会比较好的沥水。然后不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再推回来。然后它底下这个地方看到了吗？它有一个可以旋转的一个沥水口，还可以伸长。因为你这样子放呢，它的水就从这边就流出来了。你也可以把它转到这边，水就从这边流出来了。我觉得这个设计还蛮不错的，所以我是打算把家里现在有的那个淘汰掉，然后换一个这个。能看到吗？这里有一个这种凹槽，然后这边也有一个。你把它这样装上的时候，你可以两边都装嘛。你这样装上的时候，它的那个沥水的，就是那个口直接就灌到这里面了，然后再从底下的这个地方把整体把水漏出去。所以它的漏水口其实就这一个，我觉得这样能更好的导到水池子里。你看它是这样分离的，下面还有很多积水都没漏出去呢。So breathe, breathe, breathe all in you. 这个呢，因为它只有这一小条是往外漏的，所以你往外放一放，往里放一放都是可以的。确实比我家之前那个能装的太多了。你看这些，那这样拿取起来也不会很麻烦。之前我们家那个就基本上这些就已经满的不行了，就会要叠起来了，然后拿取什么的就不是很方便了。这个我目前来讲还是挺满意的。当然我们家其实现在主要还是用洗碗机，但有一些比如说洗碗机洗不了的呀，或者是有一些随手就能刷掉的，我们还是旁边会放一个这样的沥水架，比较方便一些。我们把桌子拼好啦，整体就是这个样子。我们还买了一个这样的小推车，然后这里放它现在比较常用的一些笔呀，把 iPad 也放在这里。后面那个地方放了一个这样子的大路灯，这个大路灯其实还蛮亮的。后面这里还空了一块，我觉得正好有这样的一个挡板，就是一个这种一体式的东西，也不容易从后边掉下去。然后这边也正好是卡在窗台这里。凳子后来我是在 Amazon 上买的，我没有在宜家买。我觉得这个凳子还算不错，这个后边还带了一个这样子的，可以拿来做靠背呀，也可以拿来垫在屁股底下，不用的时候就把它放在后面这里就好了。然后它下面这里带一个踩脚的，然后也可以调节高矮，把手这里也可以把它抬上去。这个桌子姐姐真的超级喜欢，就自从买了之后，她就待在房间里面都不想出去，每天都在这个地方写写画画。这边也收拾好了，这边其实不是我收拾的，因为我弄好这个架子之后，姐姐回来了，她不让我摆，就是这些东西她要自己摆。后面是挂了她的一些项链呀，前面就是她的这种掐子啊，
还有发卡，包括这里一些手链什么的。这里就是他放的一些卡子啊，还有墨镜、戒指。后面这个地方我给他挂了一个这个小筐子，然后这里边放的就是一些大大的，然后他其实不怎么会戴的这种发饰。这里就放了一些头绳啊、梳子呀、什么大的发卡什么的都在这里面啊，还有一个小镜子，就是他每天起来都是会自己扎头发嘛。哇，这里怎么有一个人头，太可怕了！这是他小美人鱼的那个人头，怎么掉下来了？然后我之后应该会再给他买一面镜子吧，把它放在这个地方，因为他现在扎头发，就我觉得就拿那个小镜子的话，其实不是很方便，所以我是打算再给他搞一面镜子放在这儿，可以自己就是打扮的时候就照着镜子。后面这也夹了一些，都是他自己夹的，反正他自己清楚这些东西他都放在哪儿就可以了。我觉得最近我给他买的这个，包括这个桌子我都超级的满意。这个大路灯是我之前买的，就是在客厅里放着。现在我把它拿上来了，之后我应该再会买一个放在客厅里面吧，就如果妹妹要画画呀，或者是看书什么的，我觉得大路灯其实还真的蛮不错的，亮度什么的也都够。现在我还是觉得姐姐就是更需要这个东西，所以我还是把它拿上来了。好了，这就是这支视频的全部内容啦，我们下支视频再见喽，拜拜。